我们还是要请求妈祖同意。结果阮3个，就是我胡经理跟曹景德制作3个入去，阮就开始拜，开始讲。因为因进前已经跋足侪杯啊，跋到因拢心灰意冷啊。即马开始我杯摕起来，阮规排人就徛在遐，我就开始讲，然后跋杯一杯，哦，迄大家会当讲迄个汗拢流落来，你知道？尤其阮这个曹制作偌趣味。行，一杯好啊，就是你，行，好来走，你要做鬼啊！我当了解制作的心态，一杯就好啊，不会得啊，哇！第2杯完不离那无。你刚开始抓哦，因为我怕神佛的心哦，大家拢足谨慎的啦，一定会讲好不容易找到一个适合的人，啊，一杯以前拢跋甲足无人同意的，即马一杯稳准啊。但是我要去问庙公讲妈祖足圣的，你的3杯足在，这是神。才有准算，伊甲伊就讲行，我拢不爱插伊，我继续去跋，第2杯落去，佮强啷哭一下，佮上杯，伊佮讲行，走来，安尼准啊，好啊，咱来转啊，我拢无插伊，结果第3杯，我佮讲，佮哭咧，佮第3杯，我怎啊目屎怎啊流落来，咱解禁的时候，咱时代的妈祖娘娘，你知道吗？我感觉讲吼，大家拢是妈祖，只要你有慈悲心，大家拢是妈祖。我唔敢讲我有接受到妈祖的神迹，但是我要讲一寡我甲妈祖的缘分。虽然讲我唔是出世伫梅州福田呐，但是呢，我出世伫马经。哦，这是我出生地。那因为阮都是歌仔戏世家，哦，是经营歌戏的，所以爱去各大庙宇去表演。所以我自细汉甲神佛就蛮有缘的。当时呢，台视要来拍这出天上圣庙妈祖的时阵，我当咧拍新机妙算老碧云。啊，我迄个时阵想讲啊，我咧拍这出，其实我足早以前就足想要演妈祖的，唔知是为什么我唔敢讲要演观世音，为什么我敢讲要演妈祖？唔知是安怎，就是有迄种感觉，你知无？我咧想讲，哦，起码台视要拍这出戏，啊，我唔知会当演无，但是我啊，这个。马凤秀的戏阁遮尔啊重，我拢唔敢讲，你知道？啊，所以因着高层啊开始去拣角色，就讲这个安怎，这个安怎，这个好唔好，这个好唔好。啊，我嘛拢甲这个心事藏伫咧心肝内，我拢唔捌共讲，我嘛袂讲。啊无，我足想要演妈祖的，你有我演好无？我嘛无安尼讲。啊，我就点，经过一段时间了，伊唔知安怎选角，唔知安怎，拢无确定。到尾啊，这个咱进前经济部的林荣军打电话给我，讲问我有想要演妈祖无？我才甲我这段。心声透露给伊听，我讲我其实伫足早以前，人咧演妈祖的时阵，我就想讲，那会无爱找我演啊？我感觉我介就有缘分的。但是因为这出戏，我即马当咧拍老碧云，我若离开了，安尼继续马凤秀要安怎？哦，所以我拢一直唔敢讲。伊讲你真的想演吗？我说我真的很想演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做，我觉得随缘好了。结果呢，伊就甲咱这个前节目部经理胡经理讲，胡经理讲，对啊。那无去，伊讲有，我有去想到亚兰，但是你咧拍老碧云，袂当走。哦，咱这制作人曹景德先生嘛，讲有想到我，但是伊拢想讲我即马翁档戏啊，无可能走。啊，无伊讲，其实伊嘛是足适合的，无咱来跋杯看卖好啊。哦，啊，因去跋偌济杯，我是唔知啦。讲摕我的相片去跋杯啦。哦，啊，但是呢，因进前有去跋，拢无杯啦，跋别人无杯啦。跋我的时阵呢，模棱两可。哦，因着。曹制作也去播啊，节目部经理也去播。尾也想想讲，这件代志已经要开拍啊，吼，无咱同齐来去。我心肝内嘛想讲，恁实在互妈祖足烦的，一个去问，无咱3个斗阵来去好啊。吼，啊，同我拣一个时间呢，偷吼，咱现场有迄个报社记者，阮去到遐，佮碰到迄个报社记者，徛在外口，嘛是去拜妈祖。伊讲，陈亚兰，你来干嘛？没有啊，拜妈祖啊。好，这个酸里面，等下那个节目部经理，人家也认识啊。胡经理，你来干嘛？拜妈祖啊。迄个报社记者，伊嘛无想到讲，阮是要演妈祖要，因为要甲这个角色先保密住嘛。因为还未得到妈祖的同意，我嘛甲因讲，你虽然属于我，但是我们还是要请求妈祖同意。结果阮3个，就是我胡经理跟曹景德制作3个入去，阮就开始拜，开始讲。因为因进前已经跋足侪杯啊，跋到因拢心灰意冷啊。即马开始我杯摕起来，阮规排
人就徛喺遐，我就开始讲，然后跋杯一杯，哦，迄大家会当讲迄个汗拢流落来，你知道？尤其阮这个曹制作偌趣味。行，一杯好啊，就是你，好来走，你要做鬼啊！我当了解制作的心态，一杯就好啊，不会得啊，第二杯完不离那无。你该家己做啊！因为我拍神佛的戏哦，大家拢足谨慎的啦，对，一定会讲好不容易找到一个适合的人，啊，一杯以前拢跋甲足无人同意的，即摆一杯稳准啊。但是我要去问庙公妈祖足圣的，你个3杯足在，这是神。才有准算，伊甲伊就讲行，我拢不爱插伊，我继续搁跋，第2杯落去，搁行拢哭一下，搁上杯，伊搁讲行，来走，安尼准啊，好啊，咱来转，我拢无插伊，结果第3杯，我搁讲，搁哭咧，搁第3杯，我怎啊目屎怎啊流落来，接落去啊，了解，真正。这真正是感动。妈祖有咧支持啊，因为这段故事吼，我是背后听制作啊甲经理咧讲。当初时叶兰姐还未提出讲吼，伊要演妈祖的过程吼，公司啊，台视的公司经理啦，制作已经去自由讲遐已经跋杯跋过 N 次啊，包括遐报什么人选，完全拢无背，一直到胡汉新经理甲曹景泽制作伊甲妈祖讲，啊是毋是爱陈雅兰家己来播，哭过再一杯。哦，事后你才知这件代志啦。事后我才知影，因为你看伊本来是迄个胡经理甲迄个曹制作去的时候，你无讲上尾一遍是模棱两可。对，模棱两可的时阵所以就是你本人无去。嘿，对，本人无去，所以到尾啊，经理讲，无对当呢，这是毋是爱甲妈祖清洗者？是毋是真正雅兰家己来播，一杯在，进前拢无杯。什么人选，完全拢无背，所以就是妈祖指示叶兰姐家己来清洗。是，啊，即摆你看叶兰遮尔啊感动，啊，甲遮吼拄换到一个收束，啊，有3个哦，不说话就是不说话有无？3个，坐遮负责听个笑的安尼吼。无啦，我是认真在听，我是就诚不啊，实即摆遮拄好一个段落，恁3个起来迄个跳3两3姐妹啊，是妈祖娘你嘛搁考，你祖庙里吼足珍贵，莫其实叶兰姐为着那种感动，雅兰姐其实在过年的时候呢，我在南部围炉的时候，当初台视那个画面一闪过去，雅兰姐你在拜年的时候，其实我吓到了，因为那个真的那个妈祖扮相，那个扮相真的好庄严哦，我真的就这样傻眼，真的就是非你莫属。对，雅兰姐，因为我感觉讲会当演到伊是我一种英雄，真正迄是毋知几世人修来的福报，所以若是伫咧演这个剧情的时阵，我拢非常的心动，而且我阁有甲伊下愿。哦，我希望讲这算讲是抛砖引玉啦。我希望讲这出戏会当演甲久久长长，因为确实剧情内底呢，拢有一寡教化人心。咱知影讲，咱即摆社会有淡薄仔动荡不安，有当人心惶惶，因为经济无好嘛。但是你要安怎安身立命，互家己会当每一天过甲快快乐乐。我唔敢讲老王卖瓜自卖自夸，但是我相信你若是看这出戏，你绝对会有感应。所以我伫咧即个妈祖的面头前，我有甲下愿，我讲呢，这出戏无论拍偌久，安怎拍，我的片酬捐出1半，啊，看妈祖要安怎来处理。所以这是我一点。这是叶兰姐真正有下愿的，谢谢。咱天龙先讲啦，天上圣庙妈祖吼，这个角色哦，并不是讲我咧学了指啊你，我甲新会同款的感觉。当初是咱过年前礼拜台视吼，咱咧录迄个贺岁短片的时阵，我阁无啥感觉讲吼，庄严啊、慈悲的面相。我甲新会讲，我看第一道的时候我嘛惊到，我真正惊到。